吉尔吉斯斯坦是中亚多个民族的发源地，这个曾经乌孙古国的所在地，而今天又成为中亚5国中一只不羁的猎鹰。尤其吉尔吉斯人通过2000多年的变迁，已经成为丝绸之路上反映天山南北和中亚历史的活化石。这一集，雷队长探访吉尔吉斯真实的牧民，去喝一碗他们的马奶酒。雷探长随当地司机一路从伊塞克湖赶往北部天山，由于下雨而产生的泥石流让道路堵塞，必须改租一辆越野车，只为寻找生活在山中真实的吉尔吉斯牧民。一路所到之处都是草原和天山上铺天盖地的松树，最终我们到达了吉尔吉斯牧民生活的村庄。现在呢，我继续呢去找这个吉尔吉斯人的这个房子啊，毡房。还是有很多地方的一些比较偏僻的地方的吉尔吉斯人，他呢住在这样的毡房里面。现在他们这个天山山脉里面正在搞活动。知道跟我们这的玩儿的，对。学了多久啊？从小就学啊。你要跟我谈啊？行，可以啊。雷安给大家介绍一下啊，这库姆兹呢是这个柯尔克孜人啊，吉尔吉斯人的这个传统乐器啊。这乐器呢有3根弦啊。吉尔吉斯人的民族乐器是库姆兹，意为美丽的乐器。诞生时是吉尔吉斯祖先用来鼓舞士气的。库姆兹也是演唱传说故事的伴奏，在民间有句谚语：伴随你生死的是一把库姆兹。吉尔吉斯男子一般会戴一种名叫卡尔帕克的白毡帽，女子戴水獭皮帽子，插猫头鹰或者雪鸡的羽毛。雷探长发现啊，他在弹着库姆兹的时候，有一种萨满在做法的感觉，就那种叮铃铃叮铃铃，然后他把这个动作都用到这个弹琴上。我相信也有人会弹这个库姆兹啊，但是他的文化里面，你看他就有那种文化，他都笑了。雷探给大家说，我的感受就是这个琴呢，特别轻啊，特别轻，然后呢声音特别小，这只有3根弦。雷探给大家说啊，他们是为了纪念这个老人，他是苏联红军，是英雄，就诞生于这个乡，所以说他们这个老人是1924年出生，2002年去世的，所以他们每次要搞这个活动来纪念他吧，来祭奠他。雷探长吉尔吉斯之行发现，这个国家还是非常缅怀苏联时期功绩的。在卫国战争时期，有38万吉尔吉斯青年参军入伍，占其总人口的1/6，最终有8万人壮烈牺牲。此外，吉尔吉斯还向前线供应了包括5万匹战马、55万件衣物靴帽在内的大量物资，有力地支援了前线战争，更增进了苏联100多个民族的团结。苏联时期的吉尔吉斯工业显著提高，识字率达到了99%，所以至今这个国家随处可见反映苏联功绩的展台。所以在这边搞雕羊赛马，这个吉尔吉斯人呢就特别喜欢这个活动，跟中国的柯尔克族也是一样的。当然哈萨克人也有这个习俗，也是一样的。哦，看明白了，他们那个得奖了，然后那个发了那个有暖水瓶、壶，好像还有剃须刀，就是这些，挺好的，我觉得挺好玩。你们经常搞这个活动是吧？啊，偶尔搞这个活动啊。看来你们这边生活还是挺多彩的嘛。啊，是的。啊，我们现在发现前面有一个毡房，大概就是那个地方。这个毡房应该是他们真的当地人的生活。吉尔吉斯人是夏加斯的后裔，这个民族最早栖居在西伯利亚的叶尼塞河流域，后来在西辽和蒙古人的影响下迁往天山和帕米尔高原。吉尔吉斯斯坦并不是缺水的国家，一方面大西洋的水汽可以到达天山，一方面春季冰雪融化可以增加水量，使得吉尔吉斯人靠放牧就可以自给自足了。晚上我们寻找一处住处，谁家有空的毡房，当然就欢迎我们入住了。现在呢，我们看到那边有一户人啊，然后先到这个tour呢去打听一下那能不能住人。而且我给大家说，这地方没有网络啊，有些人想上个网上不了，所以只能真的去找。意思说可以在这住啊？可以住。哦，那意思是我们可以住在哪儿？说毡房里。哦，家里面来看一看啊。嗨。他们住这呢。他们住这啊。
啊，我们看一下，挺漂亮的，进去看一下。可以进去啊。哇，这个也是很漂亮的，很漂亮的，对，很漂亮的，对。错了，还真是，看到了，看到了，已经有50-60年历史了啊。真的来到了这个外星村了，就是我觉得这个地方很神秘啊，很神秘。一般我们不是出国游的话，肯定很难到达这个地方。这个，他哦，他们把这个，哦，他把这个保护的啊。我们叫就是七，因为是这个是很细细的吧？哦，就是那个因为我知道在新疆叫芨芨草，原来你们叫七夕草。七啊，看着我傻笑啊。小美女，你这香肩露的有点多，这样不好啊。然后笑就笑啊，不过你这笑的还是很好看的啊。大家看，今天晚上呢，我就住在这个吉尔吉斯的这个帐篷里了，怕晚上下雨，所以说呢得给它罩上去啊。如果要是没人住的话，它就不罩了啊。但是我觉得他们整个这个毡房的这个成本还是挺高的啊，因为你看那些毡房得用多少骆驼的这个毛得要编在一起啊。他用牙咬，我也用牙咬，你看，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重啊，它就是塑料而已，就能拉就行了。OK， 他们家女孩就是这样铺床。你们这个地方有学校吗？的。你上几年级？你是高中还是小学？你上几年级啊？你们是一家人吗？就是这个科尔克孜人呢，他早期他是崇拜这个图腾的，最有名这个图腾的是这个雪豹和鹿，他们一般呢崇拜这个天神，会向着这个南方来祈祷，他们非常的崇拜太阳认为这个火星是不吉利的，但是他们什么时候信仰这个伊斯兰教就到了这个清代的开始他们才开始转信这个正统的这个逊尼派。夜晚住在吉尔吉斯人的帐篷里非常寒冷，怪不得要给这么多的毛毯，但毕竟是夏天，忍一忍也是可以过去的。天山的夜晚非常安静，只有水流声。那么第二天还会有什么样的经历呢？哇，天气好晴朗啊！像连队长呢，早上6-7点钟的，现在起来去刷个牙就是这个他们天山的美景。哎呦，嗨，大家好，我是冒险连队长。今天的一大早呢，连队长呢来到了这个伊塞克湖北岸的这边的山区，我在这住了一晚，来体验这个吉尔吉斯人的生活。这个吉尔吉斯人的生活呢，我觉得是非常的惬意而又悠闲，因为他们养着马，放着羊，就是在这片天山山脉呢，在这里生活，而且他们的这个毡房的一个个真的是做得非常精致漂亮我们也可以去了解它的毡房的文化。山上的这些松柏，还有这个远处的这些绿颜色，都映入眼帘，而且还能看到一些雪山。天窗呢，在吉尔吉斯语里面叫做吞德乌克。这木头结构呢，是木架子呢经线和纬线呢交织的这么一个结构。这个图案呢，后来就成为了现在那个吉尔吉斯坦的国旗上的这个图案。正因为天窗成了吉尔吉斯人的图腾，它代表友谊、力量、团圆，所以也被摆放在院子里来辟邪祈福。这可以说这也是吉尔吉斯人的民族文化的精华。门框呢，他们也叫叶克西其实这个吉尔吉斯人呢是用这个桦木、秋木还有柳木呢，在这个山上能够找到这些木头做的这个它的毡房。我们看这边的木质栅栏呢，也是这样交错成一个菱形这个菱形呢，也是便于这个携带。吉尔吉斯人呢告诉我说呢，就是以前呢这个马纳斯呢，它有40个护卫所以说呢这个他们一般比较标准的这个栅栏呢，会用40根这样的木头呢交织在一起，相当于有40个人来保护着这个家庭。我们看在它这个门框里面呢，有这么一种植物这个当地域名叫做芨芨草，包括他们哈萨克人的这个毡房也是的。芨芨草，它的发音就是芨芨草因为他们说这个东西很细，就是他们做这个毛毡呢是怎么做的，就是把那羊毛呢，都拿来之后把它洗净，就会用那个木条呢去给它掸，去这个抖，就类似于这个弹棉花呀，把它
弹熟了，然后再用这个芨芨草的这个席子呢，把这些毛毡呢给它卷起来，几个人呢就一起用力卷，这样就把这个生的这个羊毛做成那个手毯子了。就生和熟的过程，其实我们管那弹棉花也是的啊，生棉花、熟棉花。柯尔克孜人的这个地毯呢，也是用这个毛毡呢做得非常漂亮的，上面呢充满了这个柯尔克孜人远古对于图腾的崇拜。所以在这个吉尔吉斯人的谚语中呢，有句话呢说得好，叫做毡房的门永远开着。我们一大早呢看到这户主人正在屋子里面在吃饭啊，我发现他们那个就是除了吃那个柯尔克孜人它本身的这些食物啊，像马奶呀，他们也会加入一些像俄罗斯的像罗宋汤这样的。大家看啊，这户人家呢正在做早餐啊，早餐的这个老奶奶正在和面。和面呢，他们其实生活中的吃面呢也特别多。其实柯尔克孜人呢，他祖先呢，我们就说是9世纪的，也就是在1100年前，马纳斯将军啊，他带领士兵呢征战的时候呢，主要呢就是用这个肉类和这个奶类，所以说这个柯尔克孜人的这个后人呢，他们就一脉相承的这种文化，所以他们特别喜欢吃这个牛羊肉还有马肉但是呢，由于受这个伊斯兰教影响，他们禁食这个老鹰的肉或者是这个乌鸦的肉，就是周围，因为他们周围有这些动物嘛。其实我跟他们在一起啊，我最大的感受啊，就是游牧民呢，他们做什么无论怎么做，他们是亲自在做，而且呢，就是吃的这些食材都是纯天然的。比如说你想吃马肉，就是或者是想喝羊奶、骆驼奶、马奶、牛奶，你都可以到周边就可以挤过来。我没有见他奶制品也需要去那个超市买的啊，这是他们游牧民族的非常好的一点。他们把那个酥油都揉成个团儿啊，揉成团之后码在这地方。这个要放到锅里面油炸吗？Масло это, топленое масло. 羊的，就他这个老奶奶给我做这个动作是羊的，牛奶。这老奶奶给我了一个，那我就尝尝这个马斯拉的他们那个酥油吉尔吉斯斯坦的美食包括毛肚包饭、糊涂汤、卡馕。由于吉尔吉斯斯坦的牧民都是男主外女主内，所以妇女们特别会研究如何用奶和面制作出美食。吉尔吉斯人搞宴席的特点就是彰显好客之道，桌子上会摆满各种食物。你们平时都吃些什么呀？мясо，吃肉啊？每天都吃肉吗？难道不吃水果吗？ мы не едим каждый день. 不是每天都吃啊。但可是你最喜欢吃什么？ Курдак. 他们喜欢吃土豆啊，他们喜欢吃土豆。我的这个向导托儿呢，给我找匹马。我们在这边问这些都是牧民，他们其实也都是怎么说，就是谋生吧。就其实我觉得他们就是有什么工作干什么。雷县长，其实呢，既然来到这吉尔吉斯斯坦啊，我特别想深入这个地方来看。现在我们就是在深山里面，想大家体会一下真正的这个吉尔吉斯人的生活，因为这是既然吉尔吉斯斯坦，那就是吉尔吉斯人的这个生活这个范围嘛。我觉得应该看我节目这个蒙古族同胞、哈萨克族同胞，还有这个柯尔克族同胞，你们看到这一幕应该觉得很亲切，甚至比我还亲切哦。牧民的生活就是这样子啊。那个马一直在点头，远处那个马大家看到吗？一直在点头哈腰。他们说：“远方的客人，请你留下来，请你留下来。”就他们这个国旗上的图案。3个人啊，4000。在吉尔吉斯斯坦的草原上，我最大的感受就是他们比较原生态，似乎历史上也并没有大力开发过这里。牧民的生产方式还是比较单一，从好书上看，让我们看到了淳朴的牧民生活。历史上这片土地曾让不同政权管辖，不过苏联时期还是大力推广了无神论和整治抢新娘，所以今天的吉尔吉斯斯坦看不到保守的宗教和妇女地位过度低下的意识形态。此时我也由衷的希望吉尔吉斯斯坦的牧民能够增加收入，所以我很愿意租了他们的马。希望我们呢沿着这个马纳斯的足迹，一直冲向这个天山的腹地。大家看，雷探长已经骑上这个马了啊！
哎，brother，不是哦，OK， 驾。然后对，因为我自己在拍，所以说我就比较那个会分绳。这个马如果一叫的话，它的这个嘴里面的唾沫它会到我嘴里。但是这个马我觉得啊，雷探长也是跃马无数了，我骑过几次马，我觉得这个马也很聪明啊。什么叫聪明啊？就是我一说架，腿一夹，它真的就会快速反应过来走。第二就是这个马呢，就是它的这个不像有些赖皮马，它就不动了，不动了。这个马还是知道的啊，懂事儿的啊。哇，大家看，这就是雷探长的这个牧马生活。他多少岁啊他是18岁。18岁啊。你们吉尔吉斯人是多少岁结婚呀？但是23好。23岁结婚。那你们这边结婚要给女方很多钱吗？比方说在街上最高的就是那个塔拉斯。对。就是塔拉斯的比方说5000美元。5000美元。对。现在还有给那个羊的那些习俗吗？以前有的，但是没有现在。现在没有了啊。牧民这边收入高吗？一般吧。一般啊。那可是有多少呀？就是能说个数吗？什么？这个羊嘛。羊啊。哦。就是他说他们主要是在这边放羊，那放羊其实这个收入就很难说了啊。这个东西它不是那种像城里面有固定的工资。哦，我明白，我大概明白，就是他不是在城里面，那要是没有收入，也是有政策，也是可能的。其实你看一下，真正的吉尔吉斯人是太阳的。你说这眼睛油的。对。头发不是黑的，就是那个你看一下，你发现了，就是他们的眼睛是小了，然后黑了，这是不是真正的吉尔吉斯人？你知道吗？明白，也是，我明白，我看他就挺吉尔吉斯的。高，眼睛是油的，然后头发是金色的，圈的。哎呀，你说对了，我刚看到那个，就是我看到的也是的，中国的书上记录就是这个。就2000年前的吉尔吉斯人就是那个个子高、长头发，然后那个绿眼睛。你看你也这么说啊？是的。那可是你见过绿眼睛的吗？我是真正的吉尔吉斯人，你看一下我头发金色的。而且是我是塔拉斯人，塔拉斯人是，你看一下，在塔拉斯出生就是马纳斯的。塔拉斯啊，就是马纳斯的故乡哦。雷探长带大家呢沉浸式的体验这个吉尔吉斯之旅啊！现在我们在天山的腹地啊，后面是一个草原幼儿园。哇，我这自己拍，所以不能拉近了。这它上面什么有熊猫呀、天鹅呀。在旅途中有一块飞来石，据说是一位恋爱中的女孩，由于失恋，她的心也碎成了2半，随之化为了石头。来给大家说一下天山哦，天山呢是横跨这个东亚和中亚的一座山，这个山呢可以说是连接东亚的一个桥梁。它东起哈密地区啊，然后呢顺着天山廊道呢穿过这个新疆的北部，然后呢一直延续到中亚的这个哈萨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乌兹别克斯坦，之后在这个乌兹别克斯坦的铁尔梅兹这个地方也就是它的乌兹别克斯坦的最末端呢消失掉。如今吉尔吉斯斯坦的牧场养殖畜牧超550万头，牧场面积超900公顷，但如今热浪、霜冻、洪水、泥石流都对牧场产生影响，所以实际上吉尔吉斯人也在不断的种植草地，在伊塞克湖州和楚河州地区会种植300公顷的草籽，所以今天我们能看到如此美丽的牧场，也归功于吉尔吉斯人对环境的保护。大家看到了，这是天山腹地里面的这个自然风光啊，这边是山上的泉水形成一个半静态的湖，然后那边继续往那边流，然后这户牧人呢，他的这个毡房呢就在这个河滩上，这感觉挺好的，诗情画意的，就柯尔克孜，就是依水而居的这个柯尔克孜族人。我们在湖边呢看到了一户啊，就是他们在这边的牧民啊，养马的，然后那边水上就是他的这个房，他说他们孩子就住在那个房子里面，然后他们这边老人呢就住在搭的这个棚子里面。他有5个孩子。他有5个孩子啊。5个孩子，对。你们这是最小的。最小的啊。3个女儿，2个男孩子。3个女儿，2个男孩子啊。
他们现在还在用这样的这个烧水的啊，就是那个中亚地区的萨玛瓦尔，就是以前的茶，说是茶壶，不是说就是煮茶的工具啊。里面像那个就是像火锅似的。现在他要那个烧一个茶，你们就喝这个河里的水啊？对。啊，你们就喝河里的水？是的。哎呦，水的。妈妈耶！这个是那个冰的水啊，因为我看这个水的颜色，对，这水的颜色就是那个河里的水。我跟他呢一起来这看看他是怎么从这边挑水的啊，就他们就从那个河里面直接真的是把这个水挑上来啊。这就是他们从那个山上取来的水，就直接这样喝呀。哇，这个师傅呢往这个萨玛瓦尔里面就装这个木头啊，然后呢就是这么直接就是烧水了啊，等于说它这个不是从里面的，就像我们那个炉子是从那个周围的。而且他们既然是那个游牧民族，实际上他们厨具呢应该都是到处随身带着啊，这个才，所以萨玛瓦尔它之所以是这么一个形状，实际上本质上应该是符合这个游牧民族的这个生活习惯才对。实际上给大家已经真实记录了，他们从这个天山的这个河里面捞上来的，倒的茶就这样子了，像来给大家喝喝这个萨玛瓦尔煮的天山泉水，可能是放了这个红茶了，已经喝不出有什么有什么不好的味道啊，很好的味道。然后呢，再加上它本来就是那个泉水，我觉得喝出了一种什么味儿呢？我不想说什么纯净的，这些词很难形容。我觉得好像喝出了一种50年前或者是更早100年前那种味道，是一种什么味道呢？好像一种历史的味道，还有一种树木的那种味道，哎，树木土壤的那种味道有的。大家看啊，他们就是这样挤马奶的啊。其实我以前在一些游牧地区呢，发现他们想要挤奶还挺难的，就要用一个小马去引诱它啊。它本来这个马的妈妈呢准备要放奶了，然后呢再把这小马再移开，然后呢人再把桶支过去开始挤，诱骗性的挤奶。他们吉尔吉斯人啊，天天都要喝马奶，所以说他的技艺非常的娴熟的啊。但是呢，如果你想靠近马呢，还是有时候会有那个马会在后面踢你啊。但是这边的马呢，我发现就跟人相处久了之后，还是比较通人性，比较温柔。有人老把这一代的马叫做汗血宝马，那是不对的。汗血宝马只有在土库曼斯坦有，我们可以把它叫做天山的天马啊。然后呢，那个在费尔干纳盆地，我们就叫它大渊国宝马。他们是在做这个马奶子啊，倒这个桶。大家看啊，就是他们倒的这个马奶子啊，这个马奶子要一直这样的搅拌，而且有它的这个规律。挤完之后，那这个要做多久啊？对，大概是20分钟到半个小时。你们为什么喜欢喝马奶啊？对身体好。对身体好啊。马奶是就是刚刚来的时候要挤一会儿。很甜的。这个马奶酒呢，叫这个科莫兹啊，他们当地叫科莫兹。他们那个乐器叫库姆兹啊，这名字都很好记的啊。这科莫兹呢，喝起来呢有一种回甘的感觉啊，气味清香，回甘无穷。它呢虽然没有那个酒呢烈，因为它毕竟叫马奶酒，但是还是有10度的啊。因为这边黑的很嘛，2-3喝完之后，这又给我倒了一个什么斯巴西巴。哦，真的就是如果你身体不好的话啊，就喝这个马奶子酒呢，你就会觉得身体好像在恢复了，因为它毕竟是这个马的奶做的，你看马多强壮。另外呢，这个马奶酒在做的时候，它把里面的脂肪都避掉了。这个脂肪一避掉之后，你就不可能喝那么多脂肪，就容易像酸奶似的，比如发胖或者什么的。其实你们现在用那个煤气用的也挺多的啊，也会用煤气。是的。那煤气从哪儿能拉过来？从市里面。尤其以前那个苏联时代，有很多国家都是产天然气的啊，对于你们来说是很方便的啊。那现在呢，你们汽油和天然气还贵吗？不贵了。也不贵啊。也不贵。哦，那看来是托这个，这个独联体啊，前苏联的关系啊，
他们我的频道，后来我一想这边也没有网，这真没有网的，他们真的是过着这个比较神仙的日子。其实没有网有很大好处嘛，你来到这儿你就不会想那么多，而且不会去考虑该不该刷视频，有没有人就是联系你给你私信都不会考虑。你们现在还在上学吗？好，新加坡。一般你们要上到大学吗？还是上到小学高中就不上了？他们上大学啊。你学习怎么样？我说他学习好不好？然后那个托尔跟我说4，我们国家好像不这么说啊，原来是一半啊，60分。在这个里面他们家我没有看到电视，他们看电视吗？你肯定看过其他国家，你觉得这个世界上哪一个国家最发达、最好？科尔克斯坦。在吉尔吉斯斯坦，夏牧场美如画卷，当地人生活生产虽单一却淳朴，天然的食物、纯正的马奶让人沉醉，天山下的草场纯净无比，仿佛看到了2000年前吉尔吉斯人祖先的生活样貌。这里的一切都充满着质朴与宁静。人回归自然，是因为在自然的怀抱中，我们能找到生命最本真的模样。在自然里，我们与大地相连，与万物共生，领悟到生命的渺小与伟大。回归自然，便是回归生命的原点。告别了吉尔吉斯人的牧场，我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在古老的丝路古道 M11公路上，有一座名为托克马克的城市。这里除了李白在此出生而闻名，更是中亚东干人的聚集地。下一集，雷店长探秘这支保存着100年前陕西人风俗的民族，去体验今天东干村的意识形态。